大同产杂鱼，有黑五色、落叶、黄金、灰龙、绿茶。小体型啊，你不喜欢看侧面都，然后你们好多刚养的一般都是看侧面，然后这个小体型的很壮啊，啊很壮，然后这个地方是个小金头，一条小梭子型的绿茶，然后前鳍还有尾巴上边还有腹鳍上面都有一个类似于蝴蝶的羽白，一条小破灰龙，然后黑五色，大种的啊，大种鱼草的。